我以前年轻的时候，我大概6年时间开始吃，可是我后来的时间，我就开始我不带东西了，我就让自己空着，把心空着，看什么东西打动我了，我就画那个东西。你可以了解，所以我画东西，我画画人生都有。还有这个色彩，怎么从头到尾都是一个棕色调？能不能改造一下呢？对，我就如果是这样的。最容易叫人家心动是色彩，最容易能够看出功力的是笔触，影响绘画成败的是结构，理解吗？会打动你的心的都是内涵，最后你要成就成一个艺术家就是你的个人风格。这个我永远都铭记在心的，大家可以理解。用很多的手法，那很多手法是跟同学学的，跟年轻人学的。画画学彩一定是要浅再深吗？还是先用深再浅？通通可以，记得哦。所以画画的时候，尽量放开心来，不必太求那个轮廓。你要大胆的画过，你超过轮廓都没关系，你最后事后再处理都可以。深可以变浅，浅也可以变深，这就是学彩的魔力在这个地方。上第一堂课，我就跟学生讲说，老师告诉你们，画画是世界上最好的行业。